的4个函数啊就有了。我给它稍微变小一点啊，大家现在看到的是全貌啊，我们必须要重写的4个虚函数。这是它们4个，你就从手册里边去 copy 就可以。参数呢，你说那么不好记，咱们也不用记啊。参数呢，你也直接去 copy。这是在点 H 文件中加上头文件，再把这4个虚函数呢，从它的手册里边直接给它 copy 过来。下边咱们就来分别实现一下它的功能啊。切换到点 H 里边，那点 CPP 里边啊，构造函数这块呢，咱们没有什么要做的功能啊，我给它收起来好了。要实现的就是这4个函数。第一个呢是叫做 create edit， 创建一